Hello，大家晚上好，我是 Samantha。有人进来吗？再等多一下好吗？OK，今天是 EMCO 的第二天，大家在家做些什么呢？抽空一下进来听我讲一讲我们这个故事，就到讲故事的时间喽。今天是讲我们的这一位 RCCM Maria Horn 的故事，他成功的故事。像 RCCM Maria Horn 呢，他本身就是因为他之前是在这个银行里面营销的这一经理来的。其实他的故事真的很启发，很启发到很多人，也很打趣，也很感动。因为他本身 Mario 呢，他本身是一个有计划的人来的，然后他对他自己都有很有目标啊，对他自己都很有要求，他追求着这个目标哦，和他的决心啊和专心是真的很一致的一个人来的。因为什么他会这样子呢？话说。他以前，他从小到大他都没有一个真正属于他自己的一个家，因为他和家人呐、都是寄人篱下，是住在他的外婆的家的，他怎样在他22岁的那年22岁的时候啦，他为了要追求有更好的这个生活啊。Mario，因为那时候他的妈妈，Mario 的妈妈她是在瑞典，在 Sweden 去她到瑞典那边去谋生的，因为为了就是可以赚取这个外力可以赚取这个外力，而且当时候的 Mario 呢，他是真的很想让妈妈。可以快快的回来跟妈妈有团聚的这个心愿，所以当时候他就立下了这个决心，他立下决心，日后他一定要找一份很好的这个工作赚取好的赚取这个高的薪水这个薪资然后可以让他妈妈快快的从瑞典回来跟他一起团聚，跟他一起。住在属于他自己的家，而且还可以让他妈妈享福啊！想看一下，他是一位多孝顺的孩子。然而，对他来讲啦，他要实现的这个，他的这一个目标他必须攀爬更高的那个职位在那个企业那边，他必须有必须攀爬更高的那个职位啦，然后才可以达到他想要的这个薪资。然而，他在21岁的时候他毕业了过后啦，因为他意识到了嘛，他就开始在一间国际的银行上班，一间很大间的国际的银行上班。他用了5年的时间终于升上了这个营销的经理，升上了经理。他当时候是不是升下了这个职位过后他只拿着他的薪水是去到2000起，你知道吗？拿到2000起的那个薪水，然后当时候他在那一个时候他在银行里面他是属于最 top 的员工，他是属于 number one 的员工，因为他拿那个只讲啊，他的那个心态就讲他拿到最 top 嘛，变成老板还没进来的时候，他就已经进来做工了。老板下班的时候，他还在 OT 着，他还在 OT 着，而且他的因为他的良好表现他连续几年都拿到那个肯贡奖那个award 的那个奖项，OK，然后也是。因为他表现很出色嘛，对不对？所以公司也有就讲他的表现出色，他的那个加薪幅度他就觉得，哎，我的表现那么出色，可是我的这个加薪的幅度为什么会那么小呢？所以就开始有了那种，那种
心理不平衡的那种心态了咯。OK， so 他慢慢他就过后他就发觉到哦，如果只是单单靠这种升职加薪呐，升职加薪来实现他的目标的话哦，是真的很不靠谱的，没有可能的，真的，所以他就必须要另外找出路。然后他就那时候他就有了他的那个 plan B 啦，就是因为他很急切的想跟他的妈妈团聚，而又想更快的达到他的那个目标，就是讲他可以买一间屋子跟他妈妈一起同住，可以让妈妈享福。然后哦，他在十年前的时候啊， Mario 哦，他就怎样，他就开始踏入直销行业。你知道当时他踏出直销行业的时候啊，他身边的亲戚朋友怎样吗？听到他啊，你进直销行业啊，看到你啊，盖头抬头嘞，盖没有着着咯，真的看到你哦，真的避开啊，看到都怕那种，好像看到鬼这样子啊。起初，他的亲戚朋友那些都这样子来看待他哦。Mario 当时候哦，他真的有对自己这个做了这个进入直销的这一个选择哦，起了。那个疑心，就讲觉得很丢脸啊，他自己感觉到很丢脸。为什么他进入这个行业，亲戚听到他进入直销会避开他，远远知道他一进直销的话，哇，又是来卖东西的啦，哎呦，看到他都怕，避开他这样子。甚至乎他还怀疑啊，还怀疑自己哦，到底是不是做了错了那一个决定？真的，他那当时候他怀疑自己是不是做了那个错的决定啊？就。那时候过后啦，他也看到了，不过当他看到有一位安迪，只是懂得讲广东话而已的安迪，都可以在直销里面大放异彩，就想在直销里面成功之后他就自己心想到底从事直销真的有这样丢脸吗？真的吗？会吗？会觉得丢脸吗？你会觉得丢脸吗？看看啦，讲真的啦，我们看看自己啦，如果今天没有车没有屋子这一副啊穷光蛋的样子啊，才是真正的丢人现脸哦，对不对？所以那时候他也没有想那么多，因为你没有钱，没有房子，又不能和妈妈团聚的话，你还会觉得丢脸还是不丢脸，对不对？所以就这样哦，他就全心全意的投入了这个直销的业务。他怎样呢？当时候的他全心全魂全灵嘛，他投入了过后，他牺牲了所有休闲啊，就讲所有休息啊，休闲的那一种活动啊，全部都牺牲了，把时间全部都用在见顾客和开展他的组织。现在他在 BE 里面他的计划是帮助更多的人可以重拾健康和美丽，就讲找回这个健康咯，而改变他们的人生，还有蜕变人生。因为他 Mario 呢，他本身抱着坚不可摧的这个决心，让到他本身哦，真的是以非常惊人的这个速度去开拓他的 BE 事业。然后刚才真的是几乎啊，他每次啊，他飞出国外做那些 home party 的时候啊，飞出国外，因为我们他们组织都是来自很多不同的地方嘛，他飞到外国去做那个 home party 的时候啊，他还讲过，有真的好几次，当他醒来过后，是不是他真的忘记了啊？他当时候他是身在哪一个地方，身在何处？所以哦，如果今天有人跟你讲啦，从事做直销行业哦，可以让你即刻赚到钱呐，
还可以赚到很好的这个收入啊，还有想有这个时间自由的话哦，跟你讲啦，他们绝对是在说谎的，因为你是要有付出，你才会有得到的。OK， so， 他今天他开始了他的这个过程哦，其实真的是不简单，也不容易。OK， 但是他真的是非常的、非常的、非常的努力，所以他在一到两年的时间，他就看到了他的成果，他的付出得到了成果，哦，然后他每一天，每一天啊，他会最少预约哦，6-7个潜在的这一些顾客啊、朋友啊，都在约会，他们就讲跟他们预约啦，过后。善用我们现在所讲的 social media， 就是讲这个电Facebook 面子书，再来就是直播和在网上啊和那些小的群组互动推动和激励他的这个组织，所以也是因为他付出的，他两年前他付出了，今天他所享受他之前牺牲的东西，他正在。他现在获得了他真正得到的这个时间的这个自由，同时他有能力进行其他的那个收入啊，和增加那些被动式的那个收入来源。然后他还讲到一句啊，真的现在新浪了咯，真的是母在要生孩啊，是到底是到底是这个我们的这个现在所讲的啦，他所讲到的就是讲，现在我们的直销哦，其实啦，是本现在这个世纪，就21世纪里面哦，是一个最好的事业平台。每一个事业它都有属于它的平台，传销也是一个事业，一个事业的平台。如果你今天在这里，你用30年到50年的时间去奋斗，会被压缩到3-5年的话，让你更快实现你的目标的话，你会怎样做选择？真正直销就是一个复制的行业，如果和传统生意比较的话，真的是不一样的机制。直销是一个传统的行业嘛，对不对？它可以怎样？它可以帮我们，它能够产生被动和持续性的这一个收入，也是因为这样子哦，在他从事销售最初的几年啊，他真的非常的努力，完全没有任何休闲的时间，换来今天现在他所付出的终于得到了这个成果，所以他非常的相信是幸运之神让他有这般的成功吗？还是他真的是付出了努力？就如他所做的，当你越努力，你就会越幸运。 OK， so 这个就是 Mario 的成功的故事。还有就是刚才有讲起，因为他现在他已经算他已经那时候他妈妈在瑞典做工嘛，当时候他接他妈妈回来的时候啊，那个时候哦，他已经讲他接他妈妈回来，他不是买那个飞机票给他妈妈回来，他买飞机票给他妈回来的时候，他是买 first class 的，你懂吗？ first class 的飞机票，不是买 economy class 的。妈妈就跟他讲，不需要那么浪费啦，就普通的就可以了啦。然后他讲，我已经买了咯，机票就是 first class 的，这样子咯。所以你可以想看一下，今天如果是身为一个孩子的，可以让妈妈完全放下心来的话啦，是一件多么好的事情，不用让父母再为我们担心，让他们感到放心。所以每一次他
妈妈有出国啦，或者是他们出国的时候都会问 Mario， 这样你这一次是选 first class 还是 economy class 呢？是不是很搞笑？所以趁父母还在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尽孝，孝道是我们中国的风俗，也是我们的文化之一。能尽孝道的，也是我们为人儿女的一个孝心来的。OK， 所以我短短的这个故事就讲到这咯，我们明天再续，谢谢大家的捧场。OK， 拜拜。